我这7年已经很多人没有跟我说生日快乐。我看你已经有点 blur 了，兄弟。哎，立信弄学。哦，对，好，准备好了。很久以前，很多人很妒忌你。你第一部戏之后不是很爆红吗？然后，但我刚刚听到一个有新的妒忌的方向了，就是你可以做自己。你知道有多少人不能做自己吗？你比我更能做你自己，所以 Happy Birthday, my little bro. Yeah, love you, bro. Love you too. 一起跟大家道歉说，对我们犯法，错了，我们错了，我们错了。对，我们会要做更好的示范给大家看。Come to me, 对，我们会越来越好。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大家都会觉得这一期是。好像富二代啊，家里有钱啊，有的没的。房祖名其实也会受伤的，跟我一样。I support you, bro. Always here. Yeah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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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old on! 怎么这么多毛？两个犯罪人在聊什么？最最硬就你们两个，我是没关过的，就你们关过。OG 在屌什么？你都没关过，你在骂凯凯的人，骂就去。很想这个，快看戏的都在。现在花店不见了。现在已经过那么久了，妈的，躲着干嘛？凯凯躲着干嘛呢？大家都会做错事的，那又是做错小事。Where's Kai？ 合法了，那个东西都合法了。我们俩要去砍神鹰展了。太厉害了，叔叔，你有办法跟男生亲密的？怎样？怎样？可以啊，你可以。飞哦，哇，哎，我以前关那么久，拜托，我的认识的，认识的留言，我可以看一下你腹肌吗？你们真的重口味。哦哦，哇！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！哎，经纪人说喝太快了，一人限定一杯。生日不行啊，今天生日呢，很讨厌。我去年。你百变成恒温，对我是另类残忍。不是撕开包袱或什么，是我觉得啊，哇，破音破音，哦，陈霞，哎，我那新年一出来就爆红炸掉之后呢，我的第一天被跟拍的新闻一碗尬餐。那我就放弃偶像，来快点，来算了，这来了 ，My man， 哇塞，哇塞，不是，哇，你该不要自弹自唱祝生日快乐老人？哦，我的天，哈哈哈哈小学生的，那好帅哦，不是你感觉在烈焰，你看他在那边不讲话咬手指，我得想想我要怎么在台客界变成瘦子，你懂吗？嗯，你在台客界当就好了。完全把昆达取代了啊！我觉得这个画面也挺好的、啊。试着还跟我们一起来说，欢迎收看，不要不要上班。昆达哥比较帅，昆达哥，我靠，昆达哥，昆达哥，昆达哥，哎，我说错了吗？你真的是走过整个演艺圈最高峰，然后也是最低潮的时候。你怎么还活着啊？你可以教我们怎么样？跟家里有没有钱没关哦，是真的是对这个产业有热爱，因为要赚钱的管道太多了。跟有名的女朋友在一起，这样算吗？真的？哎、欸，不，哎、欸，我又没说你，我又没说你，哎 ，Kid 哥吗？他也是，我又没说我啊。不会吧？有人结婚你还在生气吗？怎么不 man 的 ？Kid 哥 ，Kid。他不要喝。我从10点到现在呢，没有啊，9点半呐、啊。哇，洋葱干杯，洋葱干杯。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哇！该不会是新成武吧？没用啊，这个。哎，凯。哎，生日快乐。Love you, man. 、欸、我们原本可以一起去韩国影展的，对。
真的，我们刚去韩国电影你入围了，然后我是开幕片。哇！欸、不要讲脏话，哎。Chill, chill. Okay, hey, that was no use. Kai, you're sleeping. Are you serious? Is he down? Jessica. Oh, it's time. Happy birthday.